咳嗽是心衰最好的预警。医生，咳嗽出现这3异常，多是心衰信号。最近一到半夜就被嗨醒，是不是肺出问题了？一位在门诊复查的公交车司机说出了这个疑问。检查结果提示，他的肺功能并没有明显异常，真正的问题在于心脏。很多人习惯把咳嗽和呼吸道疾病画上等号，但身体发出的信号远不止表面看到的那样。当心脏泵血能力下降，血液在肺循环中淤积，就会刺激气道，引发咳嗽。它不是单纯的气道炎症，而是心脏功能受损后的一种外在表现。很多时候，这种咳嗽会先于其他症状出现，给出早期提示，只是大多数人并未将它与心脏联系起来。夜间阵发性呼吸困难伴咳嗽是一个容易被忽略的特征。人在平躺时，血液回流增加，心脏需要承担更大负荷。如果心脏储备能力不足，肺部毛细血管压力升高，液体渗出刺激气道，引发剧烈咳嗽，并伴有呼吸急促。此时的咳嗽往往在夜间突然出现，坐起或站立缓解明显。这种时间和姿势相关的特点，是区分单纯呼吸道疾病的重要线索。活动后气促并伴干咳，常被误以为是体能下降或肺功能问题，但当心脏收缩能力不足，运动增加的血流需求无法满足，肺循环负担迅速加重，微小液体渗入气道，造成咳嗽。相比炎症性咳嗽，这种咳嗽无痰，持续时间短，却会反复出现。很多患者在上下楼、快走、搬重物后出现，休息片刻缓解。这种与活动相关的呼吸症状，一旦被忽略，病情可能在短时间内加重。长期慢性干咳是更隐蔽的信号，心功能长期处于低水平，会让肺循环处在持续高压状态，气道的感受器长期被刺激，形成固定的咳嗽反射。它的特点是无明显痰液，不受季节和天气明显影响，持续数周到数月。常规止咳药效果差，因为根本问题不在气道炎症，而在心脏的泵血功能。这种慢性过程会让心脏的储备空间被一点点耗尽。很多人以为心衰一定会伴随下肢水肿、明显气喘才算严重，实际上咳嗽往往比这些典型症状出现的更早。咳嗽本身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它背后的血流动力学改变。心脏和肺是相互依存的结构，心功能下降的同时，肺部往往首先受到影响。肺静脉压力升高会导致肺间质水肿，这是咳嗽发生的直接机制之一。不少人用抗生素或止咳药去对付这种咳嗽，短期内可能缓解，但并没有触及问题的核心。真正的改善要从心脏负荷入手，包括控制体液潴留、改善心肌收缩、调整生活习惯。对有基础心脏病的人群来说，夜间突发的咳嗽、活动后干咳、长期慢性干咳都不应掉以轻心，越早识别，干预空间越大。有人认为，心衰的早期信号主要是运动耐力下降，咳嗽并非重要参考，但临床上很多患者并没有明显的体能减退感受，反而是因为反复咳嗽就诊才发现问题。运动耐力下降往往需要心功能损失到一定程度才会明显，而咳嗽的阈值更低，出现时间也更早。这样看来，忽视咳嗽反而会错过最佳干预期。咳嗽作为预警信号，其意义不止于发现心衰，还在于它能反映心功能变化的动态过程。当咳嗽频率、诱因、时间出现变化，很可能意味着心脏状况在波动。比如原本偶尔夜间咳嗽变成每晚都发生，活动后咳嗽次数增加，慢性干咳变得更加顽固，这些都提示心功能正在走下坡路。监测这些细节对病情评估和治疗调整很有价值。减少心衰相关咳嗽的发生，不仅要治疗心脏，还要关注诱发因素。高盐饮食会增加体液潴留，加重心脏负担。过度劳累会让心脏处于长时间高负荷状态，
夜间大量饮水可能增加静脉回流，诱发夜间咳嗽。调整这些生活细节，可以在很大程度上降低咳嗽发生的频率和强度。对于有心功能问题的人来说，平躺时更容易出现夜间咳嗽，而抬高上半身睡眠可以减轻症状。活动量的安排也需分散到一天中多次完成，避免一次性高强度劳动引发活动后气促和咳嗽。这些措施并不能治愈心衰，但能减少症状，延缓恶化。数据调查显示，部分患者在出现典型呼吸困难前，咳嗽已持续超过3个月。这个时间窗口如果能够通过早期识别和干预，心功能恶化的速度会明显放缓。这意味着咳嗽不仅是伴随症状，更是可利用的临床信号。与其等待更严重的表现，不如在咳嗽阶段就采取行动。有人或许会问，既然咳嗽可能和心衰有关，普通人是否需要为每一次咳嗽担忧？关键不在担忧，而在分辨。短期的有明确诱因的咳嗽多为自限性，但无痰、反复、与体位或活动相关的咳嗽就值得关注。能否尽早把这些信号和心脏联系起来，往往决定了病情的走向。那么，面对这些特征明显的咳嗽，什么才是最有效的应对方式？核心在于找出并干预根源，调整生活习惯，控制饮食，合理用药，定期复查，是让咳嗽减轻、心功能稳定的基础。忽略这些，只盯着咳嗽本身做文章，往往收效甚微。心衰这个词虽然听起来有些让人心惊，但实际上通过早期的识别和干预，可以有效的管理和控制这种状况。很多人可能一直咳嗽，以为是肺出了问题，其实还有可能是心脏的问题。除了咳嗽之外，心衰还有其他一些早期的信号，这些信号常常被忽视，因为它们往往与日常小毛病相似，容易被人误解或忽略。首先，让我们谈谈夜间呼吸困难。这不仅仅是偶尔的感觉有点喘，而是当你躺下时，感觉呼吸特别吃力，好像胸口有块重物压着。很多人可能认为这只是疲劳或者压力的结果，却不知这是心脏泵血功能不足，导致肺部血液循环受阻的信号。接下来是异常疲劳感，不是那种普通的偶尔1-2天感觉累，而是连续多日即使休息充足也难以恢复的疲惫。这种疲劳感跟常见的疲倦有区别，它是从深处透出来的，一直延续的，并且会显著削弱日常活动的能力。还有就是浮肿，尤其是脚踝和腿部的浮肿，很多人可能会把它归咎于长时间站立或走动，但对于心衰患者来说，这是因为心脏泵血能力减弱，导致体内液体不能有效回流心脏，而积聚在体的下部。这种浮肿通常在晚上更加明显，而且按压后会有凹陷，几秒钟后才能恢复原状。心动过速或心慌也是不容忽视的信号，很多心衰患者会感到心脏突然加速，有时候甚至在安静坐着的时候也能感觉到心跳的强烈。识别这些信号并及时求医，可以在心衰发展到更严重阶段之前，通过药物治疗、生活方式调整和可能的医疗干预来管理病情。总之，心衰的早期预警信号可能很隐晦，但对这些信号的敏感性可以成为保护心脏健康的关键。